好，来乡亲啊，继续来看这个陆军航特部战术直升机，昨下晡伫个空军新德基地来失事，正副驾驶来殉职，是啥物原因造成这个意外呢？其实伫个直升机起飞无偌久，正驾驶就来回报讲，技术的警告灯倒红灯。这个无人机顶是毋是无来配备着雷达的关度表呢？也则是因为机械老旧故障，也则是人为的问题，这拢需要过来调查。阿讲这型的直升机已经毋是第一届出代志咯。陆军航特部601一台 OH-58D 战术直升机，伫昨汉光演习后，伫空军的新德基地失事，2个飞官殉职。的确是有发现，低速的警告灯有亮，那些转速不够，那为什么会这个原因？我们事后会做一个调查。国防部长颜德发讲，殉职的飞官为了减少民众的损失，英勇牺牲。不过，这已经不是 OH-58D 头一摆出代志。2001年8月23日，一台 OH-58D 伫苗栗县3机去弄到高压电线了坠毁，一死一轻伤。4年后的10月19日，海军 S 怪动师反舰直升机夜间降落军舰的时，失事坠毁，1个人死亡，2个失踪。2007年4月份，一台 UH-1H 直升机伫屏东中寮山区弄到电塔，无人机顶面8人无人活。12年前同一天，同款嘛是601一台本市型直升机伫通龙潭基地附近坠毁，正副驾驶同款不幸殉职。2012年3月27日，空军救护队 S 怪动师海鸥直升机执行搜救任务，在落海敢若救1个人，5个人失踪。2014年4月25日，陆军阿帕奇直升机训练的时坠毁伫通龙潭人家厝的楼尾顶，加在2个飞官拢顺利逃生。今年1月7日，空军救护队一台乌鹰直升机坠毁伫新北乌来山区，8死5活命，罹难者包括当时的参谋总长11名。这件事件让人印象真深。才过半年尔，搁发生直升机失事的意外，恐惊又会重伤军方的士气。